今年一度的中央节将要来临，市府结合送票、中青学院以及真济老人福利团体甲社区发展协会派出济单位，要让时代透过做手工艺，会当手脑并用，延缓老化。是社会局做这个活动，就是 DIY， 让我们这个乐龄。我也是他们的衣钵老师，所以这个对这些乐龄的姐姐哥哥，他们都很高兴，能防止他们的那个老人痴呆，还有动作少肌，因为现在我们的肌肉减少啊，实在是很不好，有时候走路会跌倒，有时候忘东忘西，让他们有多余的空闲可以做这个活动，这个实在是真好。为了让市民知影台南将举办一系列中央敬老活动，其中有一条陪同国民阿嬷陈淑芳出席嘉年华活动现场，就让伊参观由长辈所制作的手工静态成果，对着时代活力甲热情表达敬佩以外，嘛伫舞台顶甲市场顶贵宾共同为活动加开序幕。那各地人来看台南，拢想讲哦，第一个就台南的美食，台南的古迹。可是不是哦，刚才我从那个地方出来，我就跟他们跳啊跳啊跳的。哎，台南还有这么智慧的舞蹈，还有看到他们有那么好开心、好开心手工的这个智慧的东西，好漂亮。那个是，还有就是那个。讲一讲就说哦，这些都是台南的人来的。面对中央节，市府嘛以长期照顾2.0的服务涵盖率摕下6都第一，加上7月开办老人健保费补助等上实际福利政策，让市民有感。是在今年7月1号开始来这个负担65岁以上长者的这个健保费开始之后呢，其实我们还有很多敬老的措施，那这些都是为了感谢我们资深的市民朋友们为社会所做的付出。但很重要的敬老扶幼，我们既敬老也要扶幼，也希望各位好朋友大家都能够在台南体会这个幸福的生活。第一天活动现场就吸引超过600位长辈踊跃参与，身体前度过温馨快乐的中央节。台南新闻管制采访报道。